大家好，我是老范。昨天回来，哎呀，回来看我的鱼塘，看这鱼塘都水都满了。哟，Cái lì ơ, hả? cái nó lao ấy không?哟，你这多不？ Anh thấy tụi dục đây là nè. 加班干活啊！哎呦，现在水都已经涨到这里了。已经淹了。搞到昨天3点钟，就是还要加班来搞这个网啊，把这鱼全部跑出去啊！今早上我兄弟又过来，早就来到了，在那里了。今天应该没有雨了吧？昨天下好大的暴雨，看一下天气。如果没有雨的话，那就没有事了；有雨的话，那就绝对冒出来了。再回去打点早餐去。我想偷偷买的，没想到我打死你。到哪个封神？到哪封神啊？昨天有马那个得了。哪个呀？你個現在我揀咗啲全部，揀到我晒地我揀到你我到哪封神？我想偷偷過來。打個驚人啦！我揀全部咯，剛才你看直播哦。你無聊咯。我個外面都上來，我紅爐哩，我晚上個，人就沒個人。 离得很远呢，很远。我们按照10分来。10分来。好，好吧。哎呀，你3月就回来了，我都搞不懂。快。走啊！他们那9、10点才回来，我看1点。对。哦哟，带1老师来看一下哪里好钓鱼啊！看着涨水了，怎么钓？丢下去了。这里丢那个海杆下去，对，打得太猛了，难钓啊！来吧，要搞点鱼了吧？今天我们钓鱼比赛吧。对，1老师来了，要搞一点土鱼啊，是不是？买要比赛。哦，给我打！哦，哎呦，还是8哥厉害哦，上2条。叶老师，你的呢？我的现在还没有，他没有空，晚一点，晚一点他有空了就过来了的，不急啊。我们要上大鱼的了。龙飞都没绑着呢。啊，叶老师也得1条了不？哦，就差我了不？哇，这个漂亮。哎，上草鱼了。20分钟。哎呀！太大了，这个鱼。哎呦！哎呀！好了，上钩了。哦，哎呦！非洲老表，秘密上鱼了吧？这个嘴巴多的非洲老表又来了。哎呦，叶老师又上钩了吧？哎呦，有2斤哦。2斤有啊，这个。可以可以。哎呦，好嫩绿呢。好了，那这个饭就开了。很好吃哦，这种。哎，
好吃大货，好吃是吧？那我第一们就次钓这么大的鱼。啊，好吃就留着。上大锅，嘿嘿。哎，我们讲那，来，你这个啊，来开开。这个的有点搞不下哦。可以可以。放了一点生抽，放点水，猪肚哦，哎，把这个羊腰弄一下，这个白的要不要去掉？不用去掉不烧不好吃哦。啊。切好，这个来放水里面泡一下，把那个水泡出来。这猪肚也可以了哦。大了。开机吧。啊。哦呦，灵魂。来开饭开饭。杨子呢？哎，来哦，开饭了。正餐就随意一点啊、对不对？还随意啊这种。那都是我们自己去搞回来的，都不是随意的嘛。哎，这是我们自己养的，这个兄弟拿过来杀的呀。这个就是我们去搞回来的鱼啊。哦，这个我们钓的啊。这个不是我们钓钓的吗？哦，可以呀。人家就是我们的大厨啊，帮下厨。裝啊，搞喺我度，我用我當。將頭落。有人呢？那不是手多海？喺個架入邊就多鞋啦。那多海单单啊。这刀法不行哦。这个刀法的，这个刀法呢是最好的，因为吃一块的他不敢夹第二块的，就是这样直接连着去的，最哎好的。哎，阿弟，你講下。小王呢？我冷啊，放过来了。多几天吧啊。có lòng ngon này ha này。来，那我们就先吃饭了啊，我们下一期再见了。这个欢迎我们叶老师来这里玩啊，明天我们看还有什么好货的去找一找啊。玩个够补一下哦。嗯。哎呦，怎么睡觉？怎么睡觉？刚刚买的菜睡着了，带他回去睡一点，回家再带他去玩。是爸爸，爸爸9点多不给你吃啊，小爸爸。你尿尿你都不告诉爸爸呢？睡觉尿到裤子去了，不敢笑。盖起来，几分钟就可以了。等一下拿那个去哄妹妹啊，拿这个去哄妹妹，是吧？妹妹今天好开心的啊！嗯。OK，可以了。吃肉肉了，是吧？看爸爸煮的好不好吃啊？好吃啊！尿不出来了，这家伙！刚刚跟他一起睡的时候，他醒了，他没叫我，自己在那里玩。
哇，这么棒啊！吃饱了没有？哎呦，坐后面来啊。嗯，爸爸擦一下啊。你好，小朋友，你看手呢？爸爸帮你擦。嗯，哦，掉到这里来了。哎呀，怎么吃的掉下来了呢？嗯，爸爸带你去玩了吧？这里太吵了啊！我看电视了啊。耶！来，再夹一个，夹吧。啊，别动，不要放那么远呢。哦，哎，到了，按那个，按这边这个。嗯，对了。哟，都不得呢。来，再夹一个。啊哦，哎呦，差一点点，是不是？我们夹这个好不好？这边这个，来按住。哎呦，耶！还差一点是吧？再夹一个好不好？现在最心疼钱了。哎。哇！又得一个了哇！这里面呢？啊，拿不到啊！爸爸拿给你啊。来，2个哦。够了吗？够了吗？来，那你拿好啊。我下来了。对。好了没有？好了。可以了啊。看他高兴的。今天都玩够没有？耶，乱丢垃圾，不能乱丢垃圾，知道吗？嗯，给爸爸吃一口吗？嗯。怕爸爸吃完你的。明天还来玩吗？还来啊？来，过来，跟爸爸来。嗯。爱心的，有的。来，可以喽。你看有芒果哦。要不要？要，爸爸开间啊，好不好？坐这里来。哎呀，有凳子坐吧啊。咦，掉了一个。来，坐上来，快点。嗯，来，芒果吧。好吃吗？哎，这掉了，来，爸爸帮你夹。嗯，真好吃啊！来，这里，这个也可以吃的哦。来，拿好。你看，爸爸吃一个。哇！让我看看，对吧？还有，爸爸还有。你吃吧。来，爸爸帮你。哦，对了。